大家好，我是一招哥。空调和家用空气能哪个更省电呢？每天一招，请关注我，以免找不到我。空调和空气能室外机工作原理是一样的，吸热环境温度是一样的，制热效率是一样的。同样的耗电量，向室内输送的热量是一样的。空调内机是利用风机直接把热量输送到室内，从而减少了热量损耗。空气能增加了水泵循环换热系统，甚至采用了热量损失快的地面管道铺设大循环换热系统，大大降低了热量利用率和换热速度。所以和空调相比，空气能更费电。